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A 拉耶美食记爱喝酱。我介绍的其实都是比较基本，就是铜板、隐藏版小吃。那我现在请大家看一下那个超级好吃的新化葱油饼，要早一点来才会有。 2个加蛋，好，2个加，来了80块。报告咩價咯？一開定個點啊？因為呢就咧啲邊係自己擺。哦，這很煮的哦。會買幾啊隻？哦，這現煮的哦。而家35塊呢。哦。幾當開幾工啊2日，調不了。我2日了。調不了2、3個禮拜。Hello， 現在我在路邊試吃，給大家看一下。這個還蠻燙的，但是我真的跟你們講一下，真的蠻好吃的。今天特地來這邊，新化這邊就來吃這個東西。我先給人家看一下。 你看一下，里面的葱、肉，还有卤蛋。我跟你说，我不用加酱就很好吃了，真的不用加酱，不用加酱就非常好吃。我要吃一口给你们看一下里面，而且血乎乎。哇，好吃。所以你们下次喜欢的话可以订，好不好？ 用电话订，不然造型哦，你也假没掉。超 nature 的，我跟你讲，笨色掐多好来，无法多。但是我在路边一定要先试吃给大家看一下。这是韩吉饼啊，他们每天都会现孔的，给你孔哎，他们是用麦芽下去孔哎，麦芽糖，然后下去控那个韩吉，然后当天，但是比较软一点，口感比较软一点。如果你喜欢吃口感 Q 的话呢，要买另外一种。 然后这个的话呢，请看一下，它只能吃，就是只能放2天，就要赶快吃完它。很软，然后有一点，这个糖真的还不错，又不会很甜，因为我吃过别牌子的某牌子有名的，它虽然可以放2个月，但是我觉得它吃起来口感是 Q 的，然后又会硬，然后吃起来我的胃会不太舒服。 但它的话呢，口感是里面内软，然后外 Q 的那种。这个好吃，会让你一直吃上瘾。好吃好吃，这真的好吃。汉鸡饼啊，它有黑糖口味，因为我买的是他们的麦芽原味。它会包这个让你加，但是因为我觉得不用加就很好吃了，我们吃原味就好了，好不好？那接下来谢谢大家收看我们的 A 拉耶的。 爱喝酱，记得要按订阅跟分享哦。如果订阅或者是加铃铛也可以。今晚我要来介绍台南的那个烧烤店，这是在永康的地方，然后也是隐藏版的，我觉得还蛮好吃的，带你们看一下。这间烧烤呢，它是位在那个2王路附近，你看，只是现在时间其实还蛮早的，就已经开始人很多了，而且。 它的东西都非常的新鲜，然后只有2个人在烤。我觉得他们好吃的是他们的酱汁不太一样。 然后阿亚也很酷，而且每天都会有化妆。那它的对面是 Seven， 所以很好认。